好，我们来看到最新来自于对岸的消息，提供给大家。大概中午12点左右的时候，哇，在广东的东莞有一间餐厅发生爆炸事故，现场状况真的很糟糕啊！因为呢，很多人被这个爆炸事故给直接炸飞了出去。目前知道数字大概有15个人受到轻重伤啊，15个人受伤，9人是重伤的一个情形呢。那现场现在还在持续的急救当中，到底什么样原因导致这个餐厅爆炸的这么样的严重哈？稍后有最新进一步的讯息，中天新闻持续带您来做第一手的一个掌握。那回到我们现在讨论的一个关于乌克兰的一个状况，现在在我们的现场这么多专家分析之下呢，接下来俄罗斯普丁会用到比较强硬的军事手段的可能性基本上是不是太高的？好，但是这样的动作出来，无非就好好警告乌克兰要搞清楚你源自于何方嘛。我们透过这张图表带大家来看一看，去对乌克兰讲，是不是现在向左走、向右走都是非常之为难的？但是就是因为想要向右走，亲到欧盟去，所以这回呢也不得不导致于俄罗斯在这里老大哥很好的盯着你哈，不要一个不小心就给我走到不同的方向去了。我现在俄罗斯正在筹组所谓的欧亚联盟，当然不容许乌克兰你在这里做不同的选择。所以请教严老师，是因为这样子吗？所以呢，警告，刚我们才分析到，警告意味很浓，所以乌克兰他搞清楚你源于哪里，源于我苏联呐，不要想太多别的。对，所以在苏联其实解体之后，他还弄了一个独立国协嘛，对，就是说要把我原来跟我的这个以前苏联的这些共和国要集中在一起。是，当然他大概没办法管那3个小的啊，就是波罗的海3小国，那已经是欧盟的，甚至北约他们都。那个是本来在1919年到1939年就是独立过的，是。可是其他的这些共和国，我认为苏联还是认为这些是我的核心利益，它是帮我等于当做我的一个缓冲区啊，跟西方国家也好，或者说跟印度、跟南亚、跟中国有一些缓冲。是。那这些他还是希望维持一些基本上是亲苏联、亲俄罗斯的政权。对，这个是一定要。他也不放啊。那我们看到2008年乔治亚。因为乔治亚是一个很想跟美国走近的国家，那美国也希望，甚至他还想加入北约。那俄罗斯当然大大不可，所以俄罗斯就去支持乔治亚境内的独立运动。是好，那同样今天一模一样情况。对，你今天如果乌克兰要往西方走，往欧盟走，那我也来弄你克里米亚，如果来独立的话，对他也是不好。特别我们看到，当他军队进去的时候。克里米亚里头的俄罗斯人，我们不要用中国的古字啦，说但食什么这个什么胡将以迎王师，没有这个，但是他们是欢迎哦，是欢迎的，这些人是欢迎俄罗斯人进来的。那俄罗斯说我不是来侵略的，你看他们心里头不安，觉得在乌克兰上往欧洲走的路线，然后慢慢把俄罗斯的文化语言慢慢在减少的时候，这些人感觉不安，那我是来安抚，我是来确认他们的安全的，是，所以。我认为俄罗斯是要维护它的一个核心利益，保持它的这个缓冲区。那说老实话，西方国家真的也没办法管，特别是美国。前一阵子我们看到国防部长才宣布要删减国防军费，这个陆军的人数要减掉10万人。你还已经他们刚撤出这个伊拉克，马上阿富汗也要完成。没错，美国人不想打仗。那奥巴马有个好处就是说，他是一直是相信。多边主义，说所有事情都要透过国际组织、联合国来处理。那你刚好把它丢给联合国，甚至说希望说，有个国际调查团啊，或什么东西，透过外交手段来处理，我觉得是最合适的。是好，就看看能用国际间的一个力量哈如果这样能够处理到是平平和和呢，当然是一件好事。但是各大国之间在这个竞合的过程当中的那个敏锐度，恐怕都超乎我们想象的一个精准哈所以请教这个林委员，那我们来看到说，外交部告诉我们，现在整个乌克兰状况是一个橙色警戒。橙色警戒，当然现在大家知道呢，最好是不要去那玩了哈。那我们跟乌克兰之间有某些经贸的往来也是有的，我们看到哈，这个2013年有整个的出口进口的状况也都是有，在出口部分呢有2.03亿的美元，那进口部分呢，我们主要从乌克兰进口是钢铁，也有1.6亿美元了，大部分都是机械零组件这些用品哈。侨民其实并不太多，刚刚外交部的求证当中呢，有一个这个是外贸协会的这个代表，另外有一家3口人待在乌克兰，目前能够联络上登记有案。就这样子所以说我们会觉得这离我们很遥远，不用太紧张。这样子啊，其实我们在国际社会就是个中小型的国家了，是，我们用不着假设全世界每个地方发生的事情，都跟我们有关，都影响到我们的安全，都影响到我们的经济。没有，我们没有那么大，是小的好处就在于说，
全世界有很多地方的事情跟你是不太相关的啦。啊，要讲蝴蝶效应都讲不上了。是啊，那乌克兰呢？跟我们来讲就真的离开很远。我们是想跟乌克兰发展关系，其实乌克兰最重要的资源是人呐。人，因为他的国防科技很强，在苏联帝国的时代，这里就是生产军舰、生产飞弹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基地在这里。所以中共从乌克兰在苏联帝国解体的时候，挖了不少人到他那个地方去。所以对我们来讲，乌克兰最能够帮助我们当然是国防工业啦。但是呢，乌克兰不可能给我们发展什么样的关系。是中共的因素啊，同理啊。很多的国家，你知道苏联帝国解体后，其实对我外交上对我们帮助最大是哪里？东欧像捷克、斯洛伐克、波兰、匈牙利这些曾经被苏联高压统治过的国家。他们脱离了之后，快速的投向西方。这些人对我们非常好，所以我们现在在这4个国家，这几个国家都设有代表处，他们的代表跟我们都很密切，国会外交。这国家刚好也都是我负责的，所以我了解他们的状况。是的，至于比较靠近俄罗斯的那些的国家，中亚那些国家，乌克兰这些国家，跟中共的关系也走得很密。所以我们想跟乌克兰发展关系，其实是很有限的。关系到什么阶段，只要看两国的贸易金额，就知道你的关系怎么样。这么一点点的钱，都跟我们跟非洲最小的国家来比是差不多了。好，所以至少出国旅游的部分，最近还是不要选择到这个乌克兰去。好，我们待会回来。